东子楼的空调，我觉得翻车了。比如说这是1楼啊，电视厅，这个空调它的冷媒管得往上穿过楼板，这个呢是冷凝管，还没地方去，只能在这儿地板上给它打个洞，来穿到地下去。我的天哪，这个真的是有点夸张，效果很糟糕。然后这个空调就还好，因为它靠着外墙，所以还好。但是也有问题，它这个冷媒管，你看它一直穿到楼上去了。哎，看不到吗？能看到吗？它穿到楼上去了。然后这个空调也是这是厨房啊，这边是茶室、沙发。这个空调呢也是必须这样往上穿过楼板，然后在2楼的地板上出来，再往3楼跑。这个是2楼的空调，所以那个洞还比较大，必须要穿2根冷媒管。然后这里是3楼啊，这有一个卧室，床在下面，看吗？从那个位置穿过来，然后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再穿出去。这外面是一个像那个设备间，然后摆了5台空调、室外机在这里。我以前设计的时候，我以为这个方法好的很，实际上根本不是。除了刚才看到的那一大堆，从1楼一直穿楼板，然后还在2楼直接露出来2根冷媒管，这些都不说了啊，这些室内不好看你就忍了。但是这个室外机到了这里以后仍然是不太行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空调它除了一个冷凝管，它在制热的时候它还有一个热凝管，我不知道它们叫什么，反正就是制热的时候它还会在机器的底部冒一根水管出来往外滴水。如果说空调放在一个像阳台或者设备间这样子的位置，它实际上这里还是很容易积水的，就是空调下面还是要滴水，哪怕你的冷凝水已经找个地方排掉了。这我以前真的不知道，孤陋寡闻了。搞了这么多年设计，用了这么多年的空调，我还真不知道它制热的时候也是要排水的。如果观众里面有空调专业的安装工人，可以提个建议啊。我呢主打一个听劝，我觉得这种空调安装方法是不行的。冷媒管跑得太长，漏的太多，要遮丑的地方也太多，然后这个热凝水还没有办法排掉，所以这个完全是翻车的，失败的，以后再也不这样干了。我最近设计了一个新的户型，空调就是直接挂外墙，就搭个架子直接挂外墙，最简单。冷凝水也好，热凝水也好，它就往下自己滴就完了，别的不用管了，不用给它组织排水，太啰嗦了。放到阳台上或者放到设备间都不是好办法。所以说很多时候只有在尝试的过程中才能发现问题，以后改进吧。就包括东子楼我们也有改进的方案，把这个空调换个位置，不这样装了，尽量都装到外墙去。各位观众引以为戒啊。